市议员黄玉芬在脸书上证实，昨天傍晚办公室同仁出现症状，她就进行了快筛，2次都是阳性，到医院做 PCR 检测报告，现在证实也是阳性。我是台北市议员黄玉芬，那刚刚入住这个防疫旅馆，在这周2的时候，也就是前几天，有这个议会有相关的确诊足迹。那因为我周2的时候，我当天也有教育部门质询，大概到了昨天下午快傍晚的时候，有办公室同仁跟我说，他开始出现感冒的症状，那我就请他，赶快先回家休息。那我自己是一直到大概昨天晚上8点多的时候出现，就是喉咙痛跟流鼻水。为了保险起见，谨慎为上，所以我就自主做了快筛。那快筛就呈现阳性。那所以我在昨天晚上11点多左右就，依照目前的这个防疫指引，就是没有搭乘任何的大众运输，那就前往这个阳明医院去做 PCR。那一直到今天下午，就是 PCR 结果出炉，就是检测报告的确是阳性。本土疫情狂烧，民众抢打疫苗。上午在屏东的2大火车站随到随打莫德纳，一早8点呢排超过300人。抢头香的是台南，特地跨县市来屏东打的。而新北亚东医院限量350剂，10点开始开放，号码牌直接被发光光，排到351号的民众好哀怨哦。你给他几岁啊？251。屏东火车站8点半开打，时间还没到，号码牌已经发出去一半，排队人潮包围火车站，超过400公尺的队伍，民众早有准备，自己带椅子来。我站袂调啦，我较袂徛啦，我徛一个，我今天要住第几节？第3季啦。屏东2大车站超过1000剂同时开打，8点半以前就有超过300人排队抢头香的先生，清晨6点就来，还是从台南跨区来。我台南已经找了1个礼拜都预约不到7点多排到现在，然后就后来就说不能打。未满18岁没有间隔5个月不能施打第3剂。另外一位妈妈也扑空，全台抢打莫德纳。23号新北市有350剂，桃园500剂，台中则是莫德纳空窗期用 AZ 跟高端应急，但是桃园却因应中央疫苗下周到货，临时喊卡。花莲车站快打站限量300剂，大概4点多快5点了。10点开始发号码牌，所以建议大家后面的可以不用排。新北亚东医院施打站随到随打350剂，10点发号码牌，时间还没到也已经排满，后面民众扑空，只好无奈回家。疫情严峻，催出打苗人潮，假日奔波晚一步就打不到。记者台北屏东综合报道。台湾确诊数连日破千，连先前是净土的南投，现在确诊数来到双位数，疫情也在升温，催出了疫苗打气。南投县府是利用假日加开了接种站，上午不到8点，医院外面就大排长龙，超过500位的民众是冒雨等待，提早出门，因为大家就是很怕自己打不到疫苗。长长人龙从医院内一路向外延伸，排到马路上，队伍折成了好几个 L 型。连医院旁边的巷弄内都是满满的人。南投天气不佳，众人冒雨等排，为了打疫苗。为了出来安全啊，因为我伫外口做事的。现场目测超过500人，工作人员忙翻，连院长都出来帮忙，逐一检查小黄卡，确认身份。目前没有在吃什么药物了哈。没有。在哪里？记得在排队了。全台疫情升温，确诊数连日破千，南投确诊也都达到双位数，催出疫苗打气，多数人都要打第3剂，但南投这间医院却有不少民众是要来打第1剂。他们说以前怕副作用有一些人也说是他以前因为他的地区里面就是疫苗就不容易打，所以他今天看到疫苗，看到疫情严重，他就赶着出来。南投县府利用假日加开了4处的疫苗接种站，但疫苗有限，想要打的民众要加紧脚步，以免扑空。见南投综合报道。不知道最近大家有没有 follow 到艺人周杰伦跟昆凌他们夫妻？不是说先前有怀有第3胎吗？好，现在说呢，他们今年真的是迎来第3个小孩诞生。到底出生了没？好，昨天在昆凌 IG 的限动上面呢，上传了性别，揭晓了派对的影片，粉红色的气球飘满天，开心的写 My Princess， 宣布第3个孩子是个女儿。不过对于预产期保密到渣，结果好朋友刘畊宏在直播意
外说溜嘴，说周杰伦女儿已经在21号出生了，也恭喜她。这件事情直接被曝光了。这个人啊，滑手机，结果被警察发现，根本就是酒驾。远警站岗执勤，发现前方这名男子低头滑手机，上前盘查。来，旁边停一下啊！不可以手持的方式使用手机啊！好，来旁边停一下啊！我就站你旁边，拜托。只见骑士滑到忘我，完全没发现警方就在旁边。近看发现他满脸通红，散发浓浓酒味。继续，来好，来一起看。0.37了哈，来，先我告诉你哈，你现在那个违反公共危险罪啊。新北市汐止警方在大同路一段执行交通疏导勤务，前方骑士停等红灯，偏偏就只有他一人低头猛滑手机，还违规酒驾。那我现在告诉你了哈，你有交通违规0.15，哦，到0.24开单扣车，对。40岁的郑姓男子坦承，当天凌晨在家喝啤酒，以为酒醒了，冒险骑车上班。远警将他依公共危险罪送办，骑车滑手机也会开罚1000元。之后闻到他身上有散发浓厚的酒气，来注意实施酒精浓度来检测。按照道交法规定，汽机的驾驶没熄火停等红灯，等于还在行驶中；滑手机、讲电话，通通违规，酒驾违规上路，远警眼见抓人。记者综合报道。不可以手持的方式。屏东这家店好佛心哦，3样菜配1块乳酪，只要40块钱，一起来看。客人手拿托盘，看到喜欢的菜就狂夹。这位大哥拿托盘一口气放了4个便当盒，有大块鱼排跟鸡腿，双拼便当75元，再夹上满满的蔬菜，怕动作慢，菜就被夹光。价格是很便宜，重点它的是新鲜才是重点。这位大哥端的是考验平衡感，端盘上面的大便当盒摆上卤蛋跟鸡腿，一个60元。结账时，老板发现菜盒还有空隙，就会自动帮你夹满。位在屏东这间便当店便宜又大碗，老板端出鱼、猪、鸡一样都不少，客人买酒都知道价位，3菜1块乳肉只要40元，通通夹满也不用80。您开多久啊？30年啊。青菜5元起跳。3菜啊，这个4种，大概才40块左右。这些找过去啊，过10年了，放你。客人一买成主顾，毕竟物价都涨的年代，便宜夹到过瘾却不破百，当然吃饭时间就会准时来报道。记者张春华、林智慧屏东报道。我们来帮大家科普一下喽，水神跟病毒或家中的细菌作用之后，就会还原成水，不会残留，也不会污染。如果家中呢有银发族、有儿童、有孕妇都适用。如果您想购买的话，当然会在快点购购买才是最划算的。